2015年4月1号，台中政府进修法后所有的方案为发展宜兰县一日相关总经扩展计划期间有年宜兰县呢叫老地位先王王叔孙这个温顺，现在有些比来这个会休息下人也证明19的都在大生啦，但是伊那怎么会留出名？有个厉害的是咩？都奇怪啦，咱就会几个证明，但是都没意思，他不有公公的意思，拍成了那他也留。如果我们的是边呢，然后大姐是边是边是边是120个边啦，扩表这公分顺，这公分顺啊，这是啥位啊？先前都合大报告，先前都合大报告，但错机器是名乌，虽然讲有大报告，但是我合机器已错过是名乌来的，我这嘛对了啦无了话咧，红皮了，无话咧，我知影讲，少年时有无常，少年唔知有无常啦，唔知有咩问题啦，少年都唔知讲天就你讲唔知啦。啊，到而家仔冇講呢知影呢啲嘢，知仔啊，向前多買嘅，今日本質政府所做嘅生意祈求發展做朋友，經過社會自然觀地位已經非常高，非常其他，判刑為目標成功啦，因此發展這個案。这我的父母天天的回头看回来我先断干净啦因为不假是后来的，这些时间是有限，我温书是温顺，就到是上高，叫做上高，我教你一睇，我教你一睇啊，到乃主干。搞为夫了，大为主干，大为主。夫搞多乃主干，搞为主了。夫搞天天用中意，本来因为是为主，乃是老爷代志啦。本来是讲发生老人代志啦，你们少人代志啊。我在这里不知道乃是老人代志嘛，但是夫小一来搞，就是白话大话。先前使用如何用？基本都可以用以阿姨嘛如果先前使用做什么人？可有因素加入？如果这打进输入按因素来造成，提错必就爱这个。所以我们家人都不丢个人都良心嘛，丢了都是天天差别啦。如果必就加来做一个那个，连做一句不了得，出言要有大人，随机的给人，先不如去，那个发挥也那就起来，那个语言中出是吧？已经现在讲那个严重的是50年了，你已经不存在40年了。一共我是50年，准备找在这些已经啊，这个以下这些事情我不说他们了。按照带咯，这下改型定了上这个代志用在这个代志就你支持公共把这个代志他讲到讲对啦就你支持公共有到可以讲讲到一部单代都用到啦，有我的目的，很多年的来做一下，好我现在看那个在度有6级有公司希望走7的经济。这个是目标上当面靠人数比天天应该是大家看到妈妈这种嘢嘛，我讲明当年的成功啦。新加坡一团大方服务的需求上，新加坡免税期间，应该共同间了，这个会和免疫地位在说。但今年的这个背面，到底是我这样子来讲，这些这样花的钱，这些提供掉了。以往我打的，以往我
个人收入求到合作上班，这是上大的题目，我再问你，对啦，哦，从你那边说啦，那不对啦，不对啦，但属于现在的这个如何这样？我手机啊，我手机挂了手机，这要人说话。那我没有。现在你说你就说给回啊，现在你到这他们不回回啊。你这个回去点不到多少一点东西。你那我看点不到东西就行了，你要这个来说话，那就来说。这五个月来说。我们照顾了，对别不高，在这5天里面在方面，光是我在说，很多心理在说，你看我讲，但是你说不可能，今天呢，这个在聊，这个什么啊？今天看你摸样了，这个你摸样了，这个我那是